如何去捞那个就是这个网站？不过这个网站我跟各位说一下，这个网站它其实一直在改版，所以有些东西抓下来的可能跟原来之前看到的不太一样。之前是，就是一个西元年，因为它现在变成一个西元年，然后好像又多一些格式出来，所以我刚刚捞的时候好像又多一些东西出来，所以怎么办？没关系，反正就把它删掉就好了。啊，只是说你要学会怎么样先捞下来，第二个的话把不要的部分删掉。第三个就是把你要的东西把它变成那样的格式，啊，最后再去做我们之前刚刚做的动作，就可以算出哪一个几率最高了。OK，所以就是有点像网络上一个无序的资料变成你要的那个资料形态，就是这个转换过程。其实有的时候如果你不太会用程式的话，变你要土法炼钢，就跟我刚刚讲，你要复制贴，复制贴。那它第一个你要解决什么问题呢？啊，这个网址在这里。OK，你点这个网址点进去然后我是放在我云端上面，这边有一个叫大乐透的历史资料下载这边有相关说明，然后你可以点击这个连接，第一个，那第二的话记得它这个点进来的网址它一定是 index 一，有没有？所以如果你后面有个什么，特别说其实我跟各位讲一下它的结构一定是它的网址。后面这个点 ASP 这个是一只网络的程式，它后面有一个问号，就是它要传递参数，参数的名称叫 index page 等于一，有没有？传给那个网站 server 上面，然后它会收到 and 后面有个串接，第二个参数是 order by 等于 new 的话意思就是说由新的排到旧，那你想说那如果我把它改成 old 可不可以？enter 一下，其实它就变成什么由旧。排到新的，有没有？所以您这个是一个排序方式啦，OK，那预设是 new 嘛，或者你可以把这边打一个一，打一个二的话就跳第二页。所以其实网页很多时候就是借由什么那个 U，这个叫 URL 就网址，去传递什么？传递一些参数给那个 server。那 server 的话收到之后它就会变出不同的资料出来，也就是它背后会有一只程式叫这个什么？叫什么类似的什么这个点 ASP，那这个是一个程式，它会给一些讯息，它会收到之后呢，再去资料库捞，捞完之后再帮你把它转换成网页，丢到这个地方，让你可以看到。OK，那只是说呢，它这个网页我要怎么让它不断在替换，从一到55页，所以第一个你可能要学会一个功能在 Excel 里面怎么抓网页？第一个功能就是在我们这个范例好了，也许请各位在旁边插入一个空白页好了，空白页，然后呢，接下来找到一个功能叫资料。如果你要从 Excel 里面捞网路资料的话，它有一个叫从 Web，有没有？另外有什么从 Access 资料库、从档案或者其他来源？你看这有这么多啦，从 SQL Server 等等的，也就其实那个外部资料，在 Excel 里面可以做很多事情，但问题是说呢，这些你可以用滑鼠键盘点，可是问题你要从 Web 有55页，你就要点55次，那有没有办法？你只要一次全部都捞下来，下一次不用再点了，那就必须怎么样？写 VBA，再不然有些功能不会写，你可以录制剧集，再修改。OK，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录制剧在，怎么录第一个，你可以先彩排，从 Web 把刚刚那个网址有没有，请你贴到这边来，贴上，就这一串有没有？OK，那这一串的话，你将来录制是可以固定，但是问题它录下来会有一个地方可以让你修改，你可以把这个值改成 i，然后就可以，第一次是第一页，第二次第，以此类推那我们把它倒一下，这时候它因为 JavaScript 错，没关系，你就全部按四好了。那接下来特别注意这一个从 Web 它可以帮你捞什么？捞网页里面是表格的资料所以只要是表格就会出现这个箭头，表格就 table 了如果你们有学过网页，应该知道背后有标签，HTML 标签叫 table，它只能抓 table OK 如果不是 table 就没办法抓那我要的是哪一个？我要的是这一个，你可以把它打勾，然后汇入，OK 放哪里？放 A1，好，抓下来。不过目前只有抓一个 page，有没有？它是2019的6月18号，
不，6月28号，然后呢，一直抓，反正就抓第一个 page。那我第二个 page 应该放在这个的最下面 ，Ctrl 向下，然后呢，再放在这边，再帮我抓第二个 page， 再 Ctrl 向下，帮我抓第三个 page。哎，可是我要怎么做啊？第一个的话呢，基本上你知道这个功能，那请你先录制句型，再来修改。那怎么录制哦？第一个，先开一个空白页。然后把刚刚的动作先做过一遍嘛，我这边有一个录好的哈，这边那我们先录一个叫什么大乐透下载好了 ，OK 啊、哦，那下载的方法我们先，先在我们的这个地方开发人员录制剧集，好，第一步我彩排过了，接下来我就开始录，按确定，接下来做什么资料第一步从 Web。这个网址的话啊，请你拿什么？拿刚刚这边上面这个网，或者是直接从这边复制，贴到我们从 Web 的这边的上面哈，把它贴上，倒一下，然后这边都按4好了 ，OK 哈。然后最后的话，记得哦，把网这个网页里面的那个表格，哪个表格？哎，大家都说记得哦，点这边一下哦，表示这个表格嘛，选取这个表格，按一个汇入，然后到哪里？到 A1。按确定，好，这个时候的话，我就抓到第一个有没有？第一个这个网页啊，就停止就可以了。开发人员停止录制。第二步的话呢，哈，我就把刚刚的这个程式叫做什么大乐透下载编辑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就这一段，然后里面写什么？不会写了一堆乱乱的东西，但是我们只要找关键处，哪个关键处呢？刚刚那个网址有没有在哪里？在这里嘛。对不对？然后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所以我把这个名称拿来改了，也许叫这个名称，也许加一个批次好了。刚刚是一次嘛，现在就改批次，就是多次的意思。然后呢，我就先做一个什么，哎，上面先 Enter， 第二行打一个 for I 等于1到55，对不对？ Enter 两下，先打 next。然后呢，把这一段 with 到 with 这一段啊，把它搬到它的中间，意思就是说我要回圈啊，把它按一个 tab 了，因为下一节这样比较清楚。那再来的话，看到有个 i 嘛，啊在一嘛，对哈，把这个怎么样呢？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and 两个移到中间，再加一个 i 就可以了。空格，哎，这样你看，所以哈、哦，你会发现这个方式哦，很多地方都相通的。它一定是 UI 咯 ，OK。那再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理论上哈、哦，它应该是可以，不过会有个问题 ，destination 有没有？它那个汇入的时候问你说，请问一下你要放哪里？放 A1。那如果你第一次放 A1， 那第二次你又放 A1 的话，其实理论上应该会盖过去啦。不过我后来发现它不会盖过去，它会被怎么样呢？移到右边。所以呢，你第一次的话呢，哈，会一直移到最右边。然后在第二次、第三次，所以最后一次它不会帮你盖过，它会移到右边去哦。所以呢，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啊，你就变成怎么样？这个一怎么样？要能够改成什么？改成向下追踪，有没有？哎，向下追踪还有印象吗？我们前面不是一直写向下追踪，也就是说你这个一要把它改成下。但是如果今天哈、哦，如果什么呢？如果它是第一次执行的话，那就是一。如果不是，那就是向下追踪。所以哦，程式该怎么写？理论上应该是写在哪里呢？应该写在 for 回圈的下面。我们写什么呢 ？if。那个值，我变数我叫 r 好了。不应该是什么？如果是不是？哎，如果是第一次的话，那第一次理论上应该怎么？如果开一个新的，这边应该是空的，对不对？所以因为我要怎么判断它是不是第一次？就是第一次下载，那因为我开一个，那理论上哦，如果开一个空的，这里面应该是空的，没有东西，所以呢，我就想一个方法判断，哎，什么方法？如果哦，我那个 range 的什么呢 ？A1 里面哈、哦，假如说因为第一次里面一定没有东西，所以如果等于空的话 ，then 我就怎么样呢 ？then 啊、先打 else 啊，我习惯是先把这个结构先打完 ，end if。然后如果是里面是空的，那 R 等于1，就是，哎，放我放在 A1，
反之的话，哈，我就 r 等于多少 ？r 等于，哎，如果已经不是了，因为你如果有放东西了，表示这边有吗 ？A1 里面一定就会有日期，然后什么东西不是空的，那我就怎么样 ？Ctrl 向下，哎 ，Ctrl 向下加一 ，r 就等于 Ctrl 向下加一。所以这样的写，这样怎么写呢？前面好像有写过嘛 ，r 等于什么？哎 ，Ctrl 向下，那就从 range， 哎，所以其实哈，多软一下，拿这个来。从 A1 怎么样？帮我向下追踪，点什么？点 end， 然后刮弧向下追踪到的列，帮我加一回来，告诉我哦，91，哎，告诉我92 ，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会有一个 R， 对不对？那把这个 R 怎么样放到这里来？那因为刚好这个字串哦，它一是刚好在最右边，所以你知道啊，串在最右边就好，所以这个一删掉。移到右边，空一格 end r 就可以了，就不是刚刚串在中间哦，是串在右边哦。串右边跟串中间不一样，我前面有讲过了。不过我发现还是有同学哦就有障碍，好，不过再揣摩一下啦，因为它就是最后一个了，你没有了，你就不用再串右边，右边没有人的。OK 哈，好，那这样子的话，程式基本上都写完的。理论应该 OK， 我看一下，理论跟我写的，我放在云端上写的一步一样。这边是这个是录好的哈，然后改的话是改成这样子，先一个 for， 然后底下一个逻辑，哎，写的一模一样。啊，改哪里？改这个跟改这个，我有把它用黄色 mark 哦。好啊，最后的话就 test 一下 ，test 之后的话呢，我们再开一个空的，那我们让它跑跑看。不过为了避免跑太快哦，看不太出来，我们按 F8 好了。那么第一次，因为这里面是不是空的？是嘛，对哈，所以它会跑什么 ？True， 跑这个变 A1 哈，然后再来的话呢，让它去下载。不过哈，会有一个地方会出错，这一行 command type 等于零，这一行会出错，所以怎么办？请你把这一行删掉，要不然就是注解掉也可以。注解这一行会固定出错，好 ，command type 等于零这一行我把它拿掉 ，OK 哈，啊，其他的不会有问题。再来的话，它就跑一些参数。并且抓到 web table 指的是那个网页里面第五个 table， 好，帮你抓下来。最后的话会有个 refresh， 就抓下来了。OK， 抓到了。好，再来 next， 再来 A1 里面是不是空的？不是的，有没有？因为它里面有日期的。然后呢，再来呢，这个 r 等于多少 ？r 等于92了。所以哦，我先把它 Ctrl 向下移到这边哦。然后呢，我们就再来怎么样呢？抓第二页了，所以 page i 现在等于2嘛，哈，抓第二页，帮我往下抓，放在哪里呢？第 A5 92那个，哎，有没有？它就抓到这边了，所以又帮你把这个资料往下放 ，Ctrl 向下，像182、183，哈，所以底下我就不中断了，我就直接让它全部跑了，有没有？它就哒哒哒哒哒一直跑到没有为止。OK， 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了哈。那只是说剩下来还有什么事？还有一些什么？像他这边哦，本来是没有多这两个，不过我们可能就要想办法怎么样，把那个有一些多余的列给删掉，好，把它怎么样？最后做出来就要做出只留下这几个号码就可以了。甚至如果你不管的话，甚至可以把这些全部删掉算了。哦，然后。留下什么？留下号码部分，那我们就拿这个来统计就 OK 了。好，那请各位试一下吧。我刚刚的那个这个地方，把画面先还给各位哈。主要就是利用什么？利用那个 Excel 里面有个从 Web 的功能去抓取网络资料。好，然后呢，我们其实主要是改什么1到55的回圈啊，因为我已经知道有55个 page。二的话就是说让它。抓第一页放在 A1， 抓第二页放在 A1 的向下追踪的加一，啊，以此类推，它就一直往下，啊，那再来，当然后面哦，其实我们这个地方还没有完成，因为后面呢还会有蛮多下载下来的东西，它不需要，我们不需要，那怎么办？你就要再想方法，这个跑一个回圈啊，可能把不要的东西删掉，那再来把我们。要的数字切开，然后最后留在应该放的位置里面。不过后面哦，工程还是有点浩大，所以剩下来的
那个部分哦，请各位可以自己再看一下云端上面我有放的那个程式哦，给各位当成一个延伸的练习题了哦。对这种网络爬虫有兴趣的同学，不妨你可以哈试试看。那这个是最算是最简单，那些结构算是相对简单的一个简易的爬虫。那未来当然哦，网络上有很多东西啦，只要你放得上去的，基本上都抓得下来。那只是说你要想办法见招拆招，把网络上的这个资料哦，把它爬下来哦，你才有办法做后续的这个统计分析，甚至画成图表哦，或者跟枢纽分析表结合在一起哦。OK，那今天的话，因为时间的关系哦，我们就先讲到这个大乐透哦，这个网络抓取的一些简单说明。那下一次上课也是最后一次上课了哈。我们基本上会继续再来看检视与参照部分，最后一个单元。啊，另外如果说各位哈，假设工作上有类似于我们上课范例的相关问题哈，当然也欢迎可以提出来啦哈。如果你那问题跟我们这个蛮类似，也许我可以拿你的问题来做一个说明哈。或者是说呢哈，你们有没有哪一题，就比如练习题里面有，那跟你工作比较相仿？那你比较想要比较有迫切想要知道的话，也许你让我知道一下，也许我下一次呢可以就针对你比较有兴趣的题目哈，做说明。OK，那今天的话我们就先到这里哦。